真的会重逢的话，我倒是希望我能看起来过得比他幸福一些。苏云锦，我不允许我和你的感情变成别人嘴里不靠谱的过去。云锦向我靠近，是你一手促成的。如果这场比赛我赢了，我有一个条件，你消失。如果我跟这个沈娟真的有什么，你不就没有竞争对手了吗？我那天晚上是真的喝多了，我断片了，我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他败我也没什么，我也没觉得自己会是那么幸运的人。我原本以为你只是不知道怎么喜欢一个人，可现在看来，你只是不喜欢我而已。你干什么呀？我要报复你啊！我不希望你为了我放弃什么，更不希望你为了我去模仿任何人。现在首先要做的是你自己。孙云锦，我喜欢你。